观音座下，守山大神，休得放肆！
长生吗？ 有点本事，有种跟我来山顶会会！ 他这巨型散气之说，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不难掌握。这黑风怪学艺不精，去了趟南海也不见长进。他刚才的几番变化，遗留了不少元气在此，正好小老儿收下来用。 巨型散气，无痕无迹，里面门道大得很，自己慢慢领悟吧。